第四十六章，天下有道，却走马以粪；天下无道，戎马生于郊。罪莫大于可欲，祸莫大于不知足，咎莫大于欲得。故知足知足，常足矣。第四十四章，名与身孰轻，身与祸孰多，德与亡孰病，慎爱必大费，多藏必厚亡，知足不辱，知止不殆，可以长久。第八十一章，信言不美，美言不信，善者不变，变者不善，知者不博，博者不知，圣人不积，既以为人己欲有，既以与人己欲多。天之道，利而不害，圣人之道，为而不争。第九章，持而盈之，不如其已；追而锐之，不可长保。金玉满堂，莫之能守；富贵而骄，自遗其咎，功成名遂身退，天之道。第七十七章，天之道，其由张公乎？高者益之，下者举之，有余者损之，不足者补之。天之道，损有余而补不足，人之道则不然，损不足以奉有余，孰能有余以奉天下？唯有道者，是以圣人为而不恃，功成而不处，其不欲见贤。第十八章，大道废，有仁义；智慧出，有大伟；六亲不和，有孝慈；国家混乱，有忠臣。第十九章，决胜气质，民利百倍；绝人弃义，民复孝慈；绝巧弃利，盗贼无有。此三者，以为文不足，故另有所属。见素抱朴，少思寡欲。第三十八章，上德不德，是以有德；下德不失德，是以无德。上德无为而无以为，下德为之而有以为。上人为之而无以为，上义为之而有以为，上礼为之而莫之应，则攘臂而扔之。故失道而后德，失德而后仁，失仁而后义，失义而后礼。夫礼者，忠信之薄而乱之首；前识者，道之华而愚之始；
是以大丈夫处其厚，不处其薄，处其实，不处其华，故去彼取此。第十二章，五色令人目盲，五音令人耳聋，五味令人口爽，驰骋甜猎令人心发狂，难得之货令人行妨，是以圣人为父不为目，故去彼取此。第三章，不尚贤，使民不争；不贵，难得之货，使民不为盗；不见可欲，使民心不乱。是以圣人之志，虚其心，实其腹，弱其志，强其骨，常使民无知无欲。使夫智者不敢为也，为无为，则无不治。第八十章，小国寡民，使民有十百人之器而不用，使民重死而不远徙，虽有周瑜无所成之，虽有甲兵无所陈之，使民复结绳而用之，甘其食，美其服，安其居，乐其俗，邻国相望，鸡犬之声相闻，民至老死不相往来。